下午3点，刘诗雯宣布最新决定，小走祥好了。球迷表示太意外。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观看本期的小明聊球，我是小明。在视频的开始呢，还是烦劳各位国乒的体育迷给小明的视频点点赞、点点关注，谢谢大家。和大家说一下国乒的最新情况。大家都知道，目前呢，国乒已经结束完 WTT 大满贯赛事。本次赛事呢，可以说作为国乒来说也是收获满满，我们收获了5枚金牌。在本次赛事中呢，像老将马龙、许昕、刘诗雯也是悉数登场，他们也非常希望能够在职业生涯的末期呢，能够再次的获得世界冠军吧。但是呢，在比赛中，刘诗雯也是状态不是很好，最终呢0-3惨败给了孙颖莎。本次输球之后呢，刘诗雯确实也是让人感到非常遗憾吧，毕竟是一名30多岁的老将了。在比赛结束之后啊，刘诗雯也是宣布了自己的最新决定。因为大家都知道，其实作为刘诗雯来说，很多球迷非常希望她能够退役，争取呢走上国乒教练的岗位，为国乒啊培养更多的年轻球员，这是很多球迷啊非常希望看到的事情。但是呢，在赛后接受采访时，刘诗雯也是宣布了自己的最新决定，她是宣布自己呢不会退役，回去之后呢好好总结调整，争取呢在以后的比赛中啊越来越好。通过刘诗雯做出的最新决定啊，很多球迷是直言太意外了，因为作为刘诗雯来说，她目前来说想去和孙颖莎、王曼昱、陈梦去竞争这个一姐的地位啊，确实比较困难。作为球迷来说，更多的希望刘诗雯能够走向教练的岗位。但是通过刘诗雯宣布的这个最新决定，从中可以看出呢，刘诗雯目前还是没有退役的打算，她还是希望能够在以后的比赛中啊，能够打出好的成绩。可以说这个决定呢，小走呢是真正的想好了。他没有选择退役，而是呢继续坚守在乒乓球台前，不管取得成绩如何，他是非常希望自己能够在这份事业上呢继续奋斗。我们是祝福小走能够在以后的比赛中啊努力改进，争取呢再次获得冠军。好了，欢迎观看本期的小明聊球，下期再聊。